来，哎呀，今天给两个弟弟宰了一头牛，先吃牛头。看这个牛头真大呀！是啊，马大哥，你真好，我俩想吃啥你都给做。以后你俩想吃啥，这离着也不远，直接来家里，哥给你们俩弄啊。哦，了哥，太好了哥，走啊。 哎，方哥，今天咱们三个好好卤个牛头吃。哥，我最爱吃这个了。来，先聊吧。哎，点火。哥，我帮你聊。行。哥，啊，我先进屋了，太冷了。行行，你先进去吧。 好嘞，先刮一下吧，来。嗯，这得撩好几遍呢，可得刮干净了。俄罗斯弟弟爱吃干净的。是呀。哎呀，这天也黑了，这是不是差不多了呀？欧了哥，那行，拿上去吧。